是你凶马气的吧唧吧唧，李老师，接下来我想要问的是比较可能清华的老师都很在乎的，在研究上面如何去做到像您一样表现这么杰出。那国内其实研究环境现在其实能够获得的资源相对是有限的，所以我想请教一下你个人的经验上面，如何把研究资源最 maximize， 而且最有效的去运用，包含可能计划书去撰写，然后去争取，然后好的学生，然后真正钱跟人都到位之后，如何去做最有效的 management？就这一方面，想要请你来跟欣欣老师分享一下。我先讲第一部分好了，因为做研究钱要先到位嘛，所以钱要到位的话，你要申请计划，所以我们现在谈一谈计划书怎么写好了。OK。对我而言啊，我会建议说，每个新进老师你在写计划书的时候，要想象你是 reviewer， 你是审查委员。所以我们大家都当过审查委员嘛，审查委员一般而言都没什么时间看他要审的计划，所以基于这种原则下面呢，通常我写计划的方式，我不知道这样是不是最好的方式，但是一直都是用这样的方式在写计划书就是了。通常我会让审查委员在第一页就可以知道我整个研究的方向，跟我整个研究的愿景是什么。所以通常我会用一张图，或一张表，把我整个计划的研究方向，或者每一年要做的事情，然后这些工作串起来，它到底可以达到什么样的愿景，用一张图把它表示出来。OK。所以通常他只要看了这张图，他就知道我需要做哪些工作。OK。那这项工作的重要性到底多高？所以我觉得这样的写法其实还蛮不错的。不过像一直到现在，我还在学习怎么样把那一页，或把那一张图或那张表做得尽善尽美。所以每几年要写一次计划，我其实在那一张图或那张表其实都花蛮多心思的。通常只要把那一张图或那张表搞定了，我大概在整个计划大概就成型了，就是。OK。那我相信大部分的审查委员，如果有看到这张图的话，至少他不用花太多心思去看你整个研究计划书。虽然现在科技部要求研究计划书页数不要太多，对，但是当过审查委员就知道，页数再怎么少，你都希望计划书只有一页。所以我觉得这样做法其实还蛮，至少我觉得还蛮适用的，就是。那至于有了钱之后，紧接着你可能需要人力，空间的话大概看每个系要求的可以提供给你的空间其实不太一样。那学生的话或招生上面，说实话，清华的学生都不错，这不是在恭维我们自己清华的学生。所以大部分你说到的学生，应该说就我而言，我觉得每个学生都是好学生。OK。就看你怎么去花时间去了解学生，然后知道他的强项在哪里，给他适当的题目就是了。所以应该这样讲，每个学生来找你的时候，他基本上一定是把他最好的一面呈现给你看，他把他的成绩单给你看，他把他的专题做的题目给你看，他把他的表现给你看，把他的专题指导教授给他的评语都给你看。所以我相信每个老师都跟我一样老实，所以看到这些资料的时候，一定都会被学生给骗了。所以你一定会相信学生给的这些资料。所以刚才说骗了，其实也不能说骗了。其实学生来找你的时候，除非他一开始是你的专题生，你已经跟他相处过1年到2年，要不然其实大部分的学生你没有跟他工作过，其实我不认为我们有办法真的了解学生。所以学生通常分为2类，刚才讲的，要进来工作之后，你才能知道说，这个学生适不适合你，所以他适不适合你整个实验室的调性，然后你一定会碰到跟你痛调比较合的学生，你也一定会碰到跟你痛调比较不合的学生。那跟你痛调比较不合的学生的话，你可能就要花点时间去了解他。那基本上我觉得最好的做法就是帮学生换题目，让他开心。让学生开心，基本上你会比较开心一点。对啊，所以对我而言，我觉得
每个学生都有他自己的强项，就是。所以如果符合你痛调的学生的话，那当然相处起来本来就会非常开心。那不符合你痛调的学生的话，那就尽量让他开心，你也开心。就我而言，我就会观察学生他需要什么样的题目，会折中找一个比较适合他的学生，适合这个学生的题目就是了。毕竟这本来就是我们老师的工作啊。所以我现在还是觉得每个学生都有可爱的地方，那当然学生一定也会有可恨的地方，但是尽量看可爱的地方，我们的日子会过得比较开心一点，要不然血压就会一直升高，然后你需要一直去打针的事。但学生换题目这一件事，就你自己个人经验，学生会需要换题目是对原本的没有兴趣，还是说他的能力上面有不足之处？那当你换新的题目，他自己的主导权会有多少？通常会想要换题目的学生，可能都来你实验室半年到1年。所以理论上他应该要知道说你实验室的研究方向有哪些。所以他应该会主动跟你讲，他对，至少我碰到的学生，他会主动跟你讲，他对哪一方向的研究比较有兴趣。所以往往通常我就会尽量看学生自己想要做哪一个方向，给他一个适当的题目就是了。那如果是能力比较，我们不能说能力比较不好了，只是他的强项不在这边。如果他的强项不是在这个题目上面的学生的话，但是他其实还是可以做，那我可能就会折中，毕业的条件可能就不会那么严苛就是了。OK。Anyway， 带学生就是不停的在折中，不停的 trade off。那在你个人的经验，这样换了题目之后，他们真的都会表现就让你扭转之前的印象吗？不见得，每一年的学生都不太一样，所以其实我每一年都在学习就是了。Okay. 所以要带学生，我觉得没有一个基本上是没有公式可循 ，case by case。我相信每个老师应该都会有这样的经验，就是今年的学生可以这样子带，明年的学生呢，不见得可以这样子带。对啊，所以说实话，我真的在教学相长，就是。OK。然后，那回到像资源分配，像您多个研究方向在同时进行的时候，那你手上可能就是有限的资源、有限的人力，那你真正会怎么样去投资？说做合作的大的，但是可能有 impact。小一点是自己实验室，但可是 maybe 不会有那么高 impact， 所以这方面，说实话，有多个研究计划，对不对？资源跟人力该怎么分配？说实话，都是在分配自己的资源、跟自己的时间、跟自己的人力。所以如果你要多个计划的话，对我而言如果是助理教授的时期的话，基本上还是得要花自己的时间。所以你只是把自己的时间分配给多个计划。不用期待说学生一开始能帮你做，或者不用期待说学生能帮你 handle 什么样的计划之类的，所以你还是得要带着学生去做就是了。所以多个计划基本上是你自己要投入更多。所以我一直不认为我谈得上分配什么样的资源，分配什么样的学生。通常真正分配的都是自己的资源跟自己的时间。还有自己的心力就是。所以讲难听一点，多个计划就是自己要多攻。至少我目前的做法是这样子。那这个做法其实升等之后跟升等之前，我觉得没有多大的变化就是了。OK。那能不能聊一聊，说你真正如果下去带学生，实际的状况会是到怎样？说你真的必须要去做实验，然后晚上也要进去杀老鼠，然后。刚才你提到要杀老鼠嘛？对。所以因为我在电机系，所以我们不要讲杀老鼠，我们是在做动物实验。是。所以通常学生来实验室，尤其是电机系的学生，他通常没有动物实验的经验，所以这件事情势必是你得要亲自带学生去做的。OK。所以至少到目前为止，我觉得这些事情还是事必躬亲。你还是得要一个学生一个学生慢慢教。
因为你不带他们，对不对？或者是你也可以这样讲，我觉得他们学生可能会觉得说，但是我不知道学生是不是真的这样想，学生会觉得说，老师都可以亲自这样做了，那他为什么不行？甚至现在还有题目是，比如说这个题目是女学生在做，女学生其实不敢做动物实验，所以或者是她不敢做动物实验的最后一个阶段，最后一个阶段后就是你要牺牲实验动物。OK。所以像现在我还是会接到学生的电话，如果实验室里面没有其他人可以帮忙，他还是会打通电话给我说，老师你可不可以来帮忙牺牲实验动物就是了。OK。所以我觉得亲自下去做，我觉得是必要的。OK。那像我刚才讲的，当老师其实有一个很重要的重点是，你要知道学生做的是对的还是错的。所以其实你没有陪着他一起做，你很难知道学生做的是对的还是错的。但是我得先声明，这样做其实还蛮累的，其实要花蛮多时间的，就是了。对。OK。对，所以但是目前为止，我还是这样子花时间在带学生。OK， 真的在研究上非常非常付出跟认真。因为不是为了要有什么特别的研究的进展，重点是说，对我而言，我一直在确定，我们一直要做的事情是要确定学生他真的有学到东西，然后学生做的东西真的是没有错的，至少我们要确定说我们做的东西是可以 repeat 出来的。Okay. 那如果是硕士班学生的话，他通常没有这样的 knowledge，所以你得要知道说他实验的细节，那有些时候可能你没办法事必躬亲，所以我的做法就是我会让学生写标准的 SOP，他只要做完实验，他要把所有的细节交代得清清楚楚，因为这样子一来他可以知道说他可以建立他自己的标准作业流程，二来是你可以知道说每个细节他实际上怎么做，那这件事情其实以前比较难做，但是现在相对比较好做，因为现在大家都有手机，大家都有照相机，你随时都可以拍个照片，把你整个实验流程记下来，所以相对而言，我觉得新老师或者是现在老师做这件事情相对比较轻松一点。OK， 所以你是会要求同学可能每一周有一个简单的 Word 档，把他做的 procedures 都陈列出来，然后附上一些照片，来让你作为一个判断他们的步骤是不是正确的一个依据，是不是？我基本上在我们叫 personal meeting。OK。我基本上会希望学生把所有的实验流程或他处理流程交代得清清楚楚的。对，那这个为什么不能在他实验之前就先 check 过，然后再进去做实验？当然你在实验之前你会跟学生 check 这件事情，但是可能新老师会开始渐渐会有这样的感觉，你在跟学生再三的确认这个流程，明明都是标准 SOP， 应该是要先做1，再做2，再做3，可是学生真的下去做的时候呢，他还是会跟你讲他按照标准作业流程，先做1，再做2，再做3，但实际上他做的流程可能先做2，再做1，再做3，这是有可能的。OK， 所以你唯一能够去阻止的方法是自己下去。也不见，这是我刚才讲，我们不见得所有东西都要亲自下去嘛。对。所以一开始你可能要跟着学生，然后或者是透过他的进度报告去了解他实际上是怎么做的。所以我不觉得真的要完完全全亲自下去，我觉得每个老师的个性不太一样。OK。那每个老师掌握学生进度的方式也不太一样。OK。那如果只是比较偏理论的题目呢，你可能就不需要花这么大的力气就是了。对。但是做实验，尤其是跟声音相关的实验，通常你 miss 掉一个步骤，或者是你没注意一个动作，可能结果就完全不一样。那我相信这个在做生医领域老师或做化学的相关老师，他一定会非常认同，就是明明这个药呢，你买来按照文献上就是打进去实验动物身上就应该有作用，可是呢，文献上就是没有交代说它要多摇2-3下。这个药有摇2下或摇3下，效果其实不太一样。所以像这些细节的话，真的有时候要亲自跟学生一起下去做，你比较知道说，原来学生
不知道有这个就是你凶马气的吧唧吧唧，知己知彼，知心必喜。